想把人搞走，竟然还有这一招。HR 他想要把一个 sales head 很难搞的人搞走，他就会说，哎，你要不要把他挖走？对，这种事情真的是会。对，让我们偷偷打电话给他，问他，哎，你有没有兴趣看新的工作？刚好解决人资的问题，我们也赚到一笔，那不得了。